欢迎来到今天的天梯对战视频。M 的擎天队和 G9 完全体擎天队相比，只能算能玩的队伍。让我们一起看看武神如何拿擎天队在 MMO 里大杀四方的。喊出我们的口号，不要让战斗停下来。首发喷火龙逮捕老将，预读对方水击，联防我们拉出地鼠，地鼠压制水击，我们撒出炎定，制造轮转压力。灭一包子后，我们拉出炎帝，联防对方绝冰的进攻。对方盾菇肯定要跑路，我们拉出九尾，开启擎天模式。我们预读对方储物，接出喷火龙，准备爆破，结果吃到了美味电反。对方拉出河马盖掉擎天，我们直接真气弹预读对方火钢引火。对方拉出骆驼母吃下真气弹，这里骆驼母不能